Today we came to an abandoned radio station. This is a broadcasting station that once had Indian or Vumi terminal customers. I don't know much about this concept. After a little exploration, Lao Dai and I didn't find anything special. It's not quite what we heard. An insider revealed that there was an old woman who could sing and dance. Suddenly, she died of a heart attack here one day, and reluctant to leave for a long time. This place is not deserted yet. People on duty often hear singing opera at night. But we didn't meet anything, so we decided to try to communicate with EVP. By the way, after watching the video, please leave a message to tell me if you agree with me to beat Lao Dai. 小逼崽子啊！你打我骂我都行，你怎么的都行，你对我下死手，我今天你看我怎么干你！谁？报告你确定的位置，你在哪里？后背，告诉我是后背是吧？后背北后背，哪边是北呀，老戴？我找不着北，哪边是北？上北下南左西右东。那也不是上边也不是北呀，南北，去你妈！我找不明白，我再问一下他。哦，我要找你单挑，你在哪里？我要找你单挑，你在哪里？请告诉我。不跟打，跟你打。摸你哪个打？摸打。他说不跟我打，是不是摸打？我摸你妈逼不打的，你别跟我摸打，你不跟我打，一个人跟我打。出来！你他妈不出来，你不是人！你们在干什么？哎，我操你！喂，我操你妈！这里边呢，他吃啥呢？喂，你操你妈的！给我拿东西看着，吓我是不？小逼崽子！我操你妈！这里边呢，他吃啥呢？喂，你操你妈的！给我拿东西看着，吓我是不？小逼崽子！慢点。我上楼。
你给我扶着。把这仪器给我拿来。你在哪呢？我操你妈！我向你宣战了，开始。你现身行吗？不现身。你为啥不现身？我问你，你为什么不现身？喂，啥事？好像有人哭呢。嗯，说是。既然你出现了，你想跟我打，那我们正面硬刚。你在哪儿呢？敢不敢现个身？我想让你现身，你在什么地方？我想让你现身，你在什么地方？我带咱俩你，别让把底下蜡吹了，咱俩不能把那蜡跟俩人着火。你在什么地方？砸中。我没听清，你再告诉我一遍。出来！你在哪儿呢？你去赶紧的，快点的，对，快点，你去把那啥，把那蜡吹了，赶紧上来找我。他这二楼还是这二楼。来啊，跟我打就现个身呐。还是有声。谁？要准备要闷棍咱俩人呢。这有个声。来吧，你出现吧，来，我不想跟你唠嗑了，现在我就想跟你俩说话。你有能耐你出来干我来。问老戴。你这个。对，开机。你敢出来不？得摁这个。这个问。你敢出来不？你敢不敢出来？出来约一下。嗯。那出来咋的？你出来咋的？我出来我啥也不咋的，我跟你当朋友。你出来搁哪呢？你出来我削你蛋。
就出来了。你妈逼你说的吧？那是。他说的。来呀，你就现身了，我知道你在里呢。啊！我操！这俩还有个没走呢。出来！我的朋友，我找你来了，我们带着和平的善意找你来了，请你现个身吧。搁哪儿呢，小乖乖？小宝贝儿，小 baby， 搁哪儿呢？你在哪里呀？请问你在哪里呀，宝贝儿？宝贝儿，你在哪？宝贝儿，你在哪？什么？滚你！你妈了个逼！你老骂我！你说兄弟们，有的时候我骂他，我是对的不？我无形中让鬼骂多少次了？这是你们听着我骂他了。还有问题？你别怕，宝贝儿，我来了，我在会议室等你。你在哪里？这个门儿，还是这个门儿？俩门一边一个，来，你看你那门儿，我前面，哎，过来呀！你干啥呢？我用你看啥呀？我操！兄弟们，这不是唱片机吗？拿，给我拽来！唱片机是你的不？唱片机是不是你的？你给我放个歌行不？唱片机是不是你的？唱片机是不是你的？他说什么玩意儿？他来电话了，不是。他来电话了。他来电话了。啊？鬼还能接电话？那他不跟人一样吗？不是，他主要他那给我拔出来。
不是他太大不理儿的对我们呢，他不尊重咱们。你今天对我带搭不起，明天我让你高攀不起。我问你，你在哪？请问你在哪儿啊？我是探险的，你能不能尊重我点儿？请问你在哪？这什么玩意儿？不是，这声肯定不对。他说在柜子里头，你上柜里翻翻，看搁里面，给他豁弄出来。给他豁弄出来。出来！出来！还有这个呢？大吹面。嗯。这儿来。先问问他到底在哪里，这东西肯定是他。你就告诉我你在哪就行了。他还告我在上面，上面具体哪个屋？你有几个人吧？你告诉我有几个人？你有几个人？你接电话呢？你把电话撂下行吗？我跟你唠嗑呢。你几个人？完了，哎，回复我了。你几个人啊？你敢出来不？我就问你一句，你敢不敢出来就完事儿了？你别跟我俩支支吾吾的，你说那个逼话，我还听不清。我要痛痛快快的，咱俩干一架，那我都走。你搁哪呢？2个。来，过来，好的。能打过他不？262啊。嗯。是。你要能干过，我都能干过。来，拉出来。我问他比武场地搁哪？约。带我去，我问。现在我心里挑战，你选地方在几楼？
3楼。操你妈！3楼。操你妈的！我今天我就想打你，我看你怎的。你要是他妈个好人，或者是个狗懒子，你他妈的给我现身！操！音响。是音响，是音响。操你妈！操你妈！这。跟孩子转了，你看着。出来了！仪器拿来。操你妈的！我给你砸烂！出来！我操你！说。这他妈保护也太他妈狠了！哎，咋的？有人吗？
我操你妈的！这屋可绝对亮了。老戴把仪器拿出来，问他。哎我！接触不严吧？哎呀我操！里边还有东西！操你妈！是接触不严。走吧，走吧，走吧，老哥。快点，快点！走吧，老哥。快点，快点！走吧。操你妈！仪器，你到底啥意思？你啥意思？说吧。你要哪的？走楼，走！我他妈说什么玩意儿？赶紧滚！不是，他说的是啥？我真没听清。赶紧滚！他说什么？赶紧滚！是赶紧滚吗？要我死！走，赶紧走！你太真住了，我不是你们有没有那个刚才那段？他说他就声都不一样。你给我听下来，兄弟们给我听下来，听下来，听下，听下来，兄弟们听下来，毁灭吧，太真着了这事，说的死。